大家好，欢迎来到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啊！今天咱们要开始玩铁工厂的玩具了啊！这款大家推出的小比例的这款大元将军啊 ，FES 杠，我看看它的编号FES 杠75啊，这一款擎天圣啊，也是他家现在比较专注的这个非常脑残的这么一个日本武士风的这个造型的擎天圣啊。这个东西啊，其实说实话，早1周之前我就可以拍啊。最关键的一个问题就是这个东西呢，在路上整整给我飘了1个多礼拜，或1个礼拜左右吧。本身要发到我这里其实还是如果按正常的速度来说的话，1天的时间就能到我手上。而结果这个东西整整给我飘到了咱们的最南边海南岛那边然后再从那边再给我转回来这是属于快递给我分错了整整前后后耽误了1周的时间，才跟大家在视频上才看到这个玩具真他妈无语。这个虽然我也碰上过这类的情况，但是很少很少，所以呢，兜兜转转也是到了将近快要月底的时候呢这东西出来了这到我手里了算是跟大家也是分享一下吧这款呢，其实说句实在话为什么我这回这个它的伪装形态这现在是它的伪装形态猩猩这个形态，为什么我让它是以一个站立的方式跟大家来分享呢？因为我第一次见到擎天圣的玩具这个猩猩的伪装形态站起来比趴着好看，或者说站起来这个造型比趴着顺眼一点这就是铁工厂给咱这个做的这一款擎天圣哎呀，真的是挺有意思，真的。要不说这个东西打一出的第一时间到现在为止，一直是降价，一直是降价这是说明书这款上面有2把武士刀这是配件，还有一些提腕手包括放武士刀的这个刀架这上面都有，但是这个两面的说明书都是一样的然后咱们现在看玩具本身吧为什么说这款伪装形态的站的这个形态要比趴着好看因为它的上半身的变形就是这一块，整个这块的变形它不是咱们原先想的，就是把这个胳膊直接转下来就完了。它是呢，一个胳膊带了这一片从这块中间是这边一片的一个胸甲，是这样180度旋转过来的就是换句话说，它是胸口这个地方有一个类似于跟这个武士甲胄的这么一个造型，他想做这一个造型，所以说这个正常的从人形的胳膊从后边这个地方转了180度转过来，它是为了把这个甲片转到前面来，当做胸口。但是有一个问题，它从后往前把胳膊往前移动了一个位置，所以导致呢这个甲片你从这样看从这个方向看你没有问题，从侧面看就有问题了，看到了吧？整个空出来了很大的一截，所以让胳膊呢本来在一个正常的位置上往前移动了一格，所以呢这个肩膀这个位置跟头的这个位置是错位的头非常靠后，肩膀很靠前你从这样看从前面看就更明显了，看到了吧？这是猩猩的头这是2个胳膊是在这个位置上，猩猩头是在后边他的想法是挺好，他想做出不一样出来，但是说实话，就我就是一声叹息来告诉你们就这种感觉是一个什么样的。他要这样趴下来呢，
也是可以，腿呢直接是一个缩腿啊，并没有一个这个所谓的这个猩猩形态的那一种啊兽形腿，它并没有做的很偷懒啊，下半身这个地方，哎，这基本上趴下来啊，就像这样，这是基本上它趴着之后的一个造型，头是抬到这边是到头是到极限的，所以说你从侧面看这个猩猩造型好看吗？所以到最后的卖点依旧还是人形，而且就这个造型啊，就这个猩猩形态的造型，被某位啊，我就不提名字了，我一说出来你们就应该大家就知道啊，被某位的视频 UP 啊，还是比较有名的某位的视频 UP 被说为很帅、很漂亮、很啊，这造型很好看。你是怎么舔着脸说这种话出来的啊？就为了卖货呀，为了恰饭，是别说脸都不要了啊！你连全身上下能当脸的那个位置，你基本上都不要了啊！真的，我当年看到他拍这个玩具，说这个造型很漂亮的时候，我真的我忍住隔屏他没啐他一口啊！你是怎么舔着脸你说出这种话的？这是后边的这个刀架啊，组合式的啊，这个刀架，然后呢，长刀，长50刀啊，然后还有一个短的这个50刀，咱们拿下来。这个刀架呢，放到一边。我试着把这两侧的这个地方放到裙甲上，但是就是这个插头啊，插裙甲上很松，看来不合适。当然了，还有一个配件，就是这个刀柄的配件，有什么用呢？拔下来，插进去。哎，一个变成这种长刀啊，这种造型。一会儿让他拿这个刀吧，这个刀看着还是帅一点啊。好，没什么多说啊，包括这个猩猩形态的这颗头啊，有史以来看的是最丑的一颗头啊！我操，丑的已经无法用语言去形容了啊。好，变形。首先，咱们把这个肩胛这个地方，包括人形的手臂这个地方，咱们转过来啊。对，还有一点，那某位的有名的知名 UP 啊，还说这个侧面的这个臂甲这个地方啊，像猩猩啊，就这个，就这个，你怎么看怎么像狮子吧？这跟猩猩有什么关系？所以说，傻到啊，就吹起来的时候，你连个基本的动物你都不知道啊！我操，费解，吹你都啊做不好这个功课。中间的这个卡扣啊，咱们给它分离开，打开。这个卡扣还是挺紧的啊，哎，然后呢，打开之后，这是人形的胸口，就是这个样子。然后呢，猩猩形态的这个头啊，跟这个肩炮这个位置啊，两边是有卡扣的，这两边给它搬开，肩炮也给它立起来。然后呢，把后边的这个地方啊，从下转，哎，给它转180度，转到后背上去。看这个地方，这样吧，把后背打开吧。这个位置啊，基本上我都，怎么说呢？掰起来的时候都要注意一些，因为这个地方不是很，就是铁工厂的材料嘛，大伙也懂啊，不是很耐操啊，所以说，像这个地方看，基本上你不管怎么转都有卡，所以说
给它尽量避让吧，给它这一块，这一块是唯一就是做这个擎天圣这个造型的时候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多了这么一个旋转的甲胄。好，胳膊转过来，然后呢，这颗头放进去，再给它扣上。好，扣上去，盖好。这是它的2个肩炮，然后肩膀这块的2个肩胛扣上。下半身呢就更简单了，它的缩腿也直接就是非常简单粗暴的这一种啊，前胛打开，整个这腿抽出来，拉开，跟它上边这个地方的卡扣扣上，然后脚底板旋转180度，后边再盖上。打开，抽这颗腿，抽起来，卡上，转180度，扣起来。这回啊，这款虽然说变形上没什么有意思的地方啊，或者说变形其实包括有些地方的设计是有想法，但是设计成现实玩具的时候啊，就是有一种很驴的一种感觉啊。但是呢，关节的地方啊，就是关节的地方，反而呢玩起来没有这么难受，就有些地方是偏。有时候松紧是比较合适的，还不是偏松啊，基本紧的地方很少。可能握武器这个地方就偏紧一些吧。扣上。可动方面呢，依旧是传承他家的可动这一点啊，还是挺有那个意思吧，只能这么讲啊。人形的头雕要比擎天圣的这个猩猩形态的这个头雕要好一些啊，也是武士风的这一种啊，所以说，我一直对于铁工厂的这种评价就是非常喜欢他家的产品的啊，就是非常粉他家产品的，我一直很喜欢，不管他做出来是造型是一个什么样子，但是不粉他家的，或者说对他家有保留自己意见的这个兄弟们呢，可能对他家的玩具呢，就尤其这一款推出时，其实即便在不抱有任何期待的情况下，对这款也是非常之失望。其实我个人也是啊，现在他之前出了4变猩猩啊，之前这个也出了白狮啊，然后这款又是擎天圣，唉，到目前来看，好像那款那个4变猩猩好像看的还是可以的啊，剩下的白狮和擎天圣其实都不怎么样啊，所以呢，最后呢，我个人吧，对于我来说啊，你都出了4变了，对吧？出了擎天圣了，出了白狮了啊，想想把猛犸也出来吧，啊，这是早晚的事儿啊，把它出来之后，最好别再用这种武士风，真的这武士风真的完全不适合大家。你包括之前的白狮也是武士风，但是那个白狮的武士风的风格搭配上来说，包括甲胄的那种风格上啊，包括那个配色上，要比这个擎天圣好看很多。4变呢还好没有走这种武士风啊，是那种正常的那种机甲式的。所以说，猛犸如果他家有计划要出的话啊，我还没记错，之前好像设计图里有。如果他要出啊，最好摒弃这种武士风，真的这种武士风他家驾驭不了，正常的机甲风格就可以，或者之前很多人非常粉铁工厂的漫画风格，你就那种就可以了，就别再这么作了啊，一点意义都没有。好吧，这款铁工厂的擎天圣
啊，咱们就分享到这。当然最后呢，还是感谢玩具的赠送者啊，我们群里的七爷啊，非常感谢七爷在年底赠送我这一款铁工厂的擎天圣啊，非常感谢群里这个好哥们儿。好的，那么这个呢就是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谢谢观赏。